要在哪里？我的记忆在哪里？由徐凯、虞书欣领衔主演的古装爱情仙侠剧《奇今朝》正在播出，欢迎订阅，每日解说精彩剧情。一个是意气风发的热血少年岳今朝，一个是神秘莫测的圣人扁落环。开播即是修罗场，虞书欣饰演的女主岳琪真身是一只粉色鲲鹏，她生来就肩负拯救天下苍生的使命，是对抗她母亲明主的武器。明主以吸食人的元气补充能量，使得大量百姓石化。为了拯救三界苍生，师父扁落环幼时起便教他修仙练剑，二人朝夕相伴13年。因扁落环意外受到重伤，不得不以命换出岳今朝，替自己守护岳琪，代价则是许愿者所期盼之生命。而今朝作为创造出来的人物，出场便失忆。他和岳琪相依为命3年，朝夕相处，互生情愫。两个对身世一无所知的小苦瓜，为揭开身世之谜，勇闯江湖，结识了一群志同道合的侠友，一路升级打怪。随着圣人和各方势力的介入，二人逐渐揭晓真相，走上属于自己的命运，最终因受到致命一击从此沉睡。而今朝也因为工具人分身的缘故，完成使命后生死。今朝死后，其悲痛万分，圣人不忍见其伤心难过，又将今朝创造出来。今朝归来，圣人也彻底消失，千古不变。最大的敌人叫天命，也是仙剑系列永远无法逆转的命运。